大家好，去年因为这碗清汤面，让我一夜暴涨3万粉丝。今天我决定要好好的来介绍一下它的详细做法。我们先来煎一个荷包蛋，锅中加少许的油，在锅底撒少许的盐，这样可以防止鸡蛋粘锅。然后打入一个鸡蛋，小火把鸡蛋煎至定型。鸡蛋定型后，轻轻的晃动锅，让鸡蛋受热更均匀。鸡蛋一面煎至金黄后，翻一个面，把鸡蛋煎至两面金黄，这样吃起来更香。荷包蛋煎好了，盛出备用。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。锅中水烧开，下入适量的面条，用筷子搅动几下，防止面条粘连，把面条煮熟。接下来准备几根小葱，切成葱花。切好后放入碗中，调一个清汤面的灵魂料汁，加入适量的猪油，加入少许的食盐，1勺生抽，半勺陈醋，然后倒入适量的开水，千万不要用煮面的汤，因为它会很浑而影响口感。用勺子搅拌均匀，清汤面想要好吃，放入猪油才是关键。面条煮的差不多了，下入几片青菜，然后把面条捞出，放入碗中，放入生菜，放入荷包蛋，一道鲜香美味的清汤面就做好了。老公宿醉或者是大鱼大肉之后来上一碗，浑身舒坦，用来做早餐也非常不错，十足的懒人做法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帮忙点赞转发出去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